涵年轻时简直帅爆了，前锋是夏草，沈腾碾压鹿晗。一陈赫，这是年轻时陈赫的照片，简直堪称美男子，放到现在的娱乐圈简直不输任何一个小鲜肉，在学校也是堪称校草级的人物，在学校时不知道引起了多少女生的尖叫，太帅了。只是当年的陈赫已经变成现在的陈赤赤了，果然结婚后的男人容易变胖，看来是婚后生活太幸福了，吃得太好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陈赫你真的该减肥了，身上看上去太臃肿了。二前锋，这是年轻时的前锋，看上去非常的清秀，有点生涩，毕竟那时还是大学生的时候，显得并不是那么成熟稳重。前锋在学校是名副其实的校草级人物，只不过如今的前锋也变了，也长残了，满脸的胡子看上去非常的沧桑，前锋也变胖了，真的是一胖毁所有，一看就知道平时吃得好却运动的少，难怪当初孙俪会弃你的而去呢，该减减肥啦，再不减肥就找不到女朋友啦。三沙溢，年轻时的沙溢比陈赫前锋还要帅多了，真的是高富帅，妥妥的小鲜肉啊，简直可以秒杀现在一切的小鲜肉，在那个没有 PS 男人还不流行化妆的年代，这样才是名副其实的帅。不过如今也被岁月摧残成满脸胡子邋遢的油腻大叔了，简直判若两人，变化真的太大了，是不是男人到了中年结婚后都不怎么爱打扮或者注意自己的形象啊，怎么一个个都变成这样了。四张卫健，年轻时的张卫健真的太帅了，简直可以媲美当时的四大天王和现在的谢霆锋，五官非常的精致，堪称盛世美颜。年轻时的张卫健真的太红了，出演了无数的经典作品，塑造了很多的经典角色，如今也变了，由小鲜肉变成了中年的油腻大叔，如今很少在娱乐圈听到关于他的消息了，希望他一切安好。五沈腾，铃铛说，假如不说这个人是沈腾，你们认得出不？没错，这个就是年轻时的沈腾，万万没想到年轻时的沈腾原来这么帅啊。